哦，再稍微再回顾一下了。那基本上就是那个网络下载资料部分哦，要怎么做？那当然我们要举了两种方法哦。第一种方法是比较一般的，就是用录制剧集哦。那录制剧集之后的话，它会用那个，其实会产生一个物件叫 query table。那其实顾名思义啦，就是帮你 query 就查询，table 就是网页里面的表格啦，哈，query table 查询表格意思。所以里面最重要就是说，它里面有个 web table 有没有的属性哈，等于第几个嘛。所以当然这个方式的话呢，哈，当然有就我觉得方便，而且比较快速。可是问题它有很多地方的网页是下载不了的，所以呢。如果有一些网页你没办法下载的话，那当然我们后来要改用一个用 IE 物件。那 IE 物件呢，它当然哈，其实它延伸性还蛮大。它其实到底就是把那个 IE 浏览器整个迁到你的 VBA 里面，也就是说你可以透过 VBA 去完整的去控制那个浏览器。也就是说，只要能够在浏览器里面被看到的资料的话，那基本上都可以帮你把它抓下来。不过通常抓下来的资料呢，当然是以表格为主啦。OK，所以通常哦，它会，所以一般资料，一般如果你要抓的通常在伺服器里面的资料库，那资料库吐出来的东西，大部分都会放在一个 table 一个表格里面，所以你就可以再把它抓下来了。那我们有举一个例子，就是利用那个哈雅虎股市，因为抓雅虎股市部分的话，如果你用 query table 哈，它可以抓，但是抓下来是乱码，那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找到方法，所以如果假设你遇到这种情况哈，那你可能要有第二招了。你如果没有别的方法的话，那当然你抓资料就会失败啊。如果你用那个 query table 抓也是可以，但是就乱码出现。那乱码出现的话很麻烦哈，所以我们后来呢有改了用那个 IE 物件哈，去帮我们把资料抓下来。那我是利用那个先把大乐透部分哈的抓取方法，当然我们本来是用那个用 query table，后来改成用 IE 物件。那里面的话呢，大概其实主要就是要知道如何去那个哈启动那个我们 IE 物件，所以程式部分的话呢，当然我们在云端白板里面都有放啊，所以其实哈最重要的哈这个地方在下载网络资料，那其实呢最重要的部分哈，基本上慢慢各位有个概念哈，其实这个上个礼拜都有，如果你要下用那个 IE 物件帮你下载的话。那其实最重要的那个部分就是叫 create object 的这个方法，OK。那 create object 后面的话，哈，就是会有一个叫什么 Internet Explorer application 啊，因为在那个我们 Windows 里面，哈，那个浏览器，哈，它叫 Internet Explorer。那点 application 哈，就是它后面的物件名称的，哈。所以呢，如果说以后你要引用，哈，外部的程式帮你做一点事情的话，啊，通常是微软的那个，比如微软的程式的话，像 IE 浏览器是啊那个微软的。当然，如果你要引用那个 Google 浏览器，其实也可以，只是说它没有释放出怎么呼叫的方式，那你也没办法呼叫。那这个地方，因为呢，微软它有一些提供一些方法，让我们知道说怎么呼叫。所以关键你可以利用那个 Create Object 了哈，哎，不，这个应该是啊，这个我把底线哈，关键的就是 Create Object 这个方法。那也就是说，未来哦，如果你要呼叫别的，比如像之前有同学问到那个，他想要批次把那个什么 Excel 转成 Word 的话，有没有批次啊？批次把那个就是 Excel 的工作表变成 Word 的文件，有 OK 哈？因为 Excel 里面是它的工作表叫 Sheets，那个 Word 里面有 Word VBA 哦，Word VBA 里面叫 Document 加 S Document 哦。这样应该是documents 哦，然后如果要新增就要点 add，所以你可能要把IE 就是那个什么 Excel 里面的那个表格那个范围把它复制再贴到 Word 里面去，所以背后你可能还是要 create 一个 Word application，create Word 那个 application 之后哈，然后你就新增一个 add 一个新的文件，对不对？然后从 Excel 这边复制。然后呢，Word 那边贴上之后就执行什么存档动作，就是 save as 一个档案，啊，它就帮你存出去了。所以其实啊，要转写 Excel 要转成 Word 啊是没有问题的，是也 OK 的。那只是说你 Google 一下，网络上好像也有人提，但是好像都没有非常完整的一套东西了哈。只是说
有同学问，那当然我只是说我没有真的把那个程式写出来了，也许后续啊，后面如果有机会的话哈，可能再分享。因为之前有同学是问说，Excel 怎么转 PDF 啦？那在我们那个云端上面的其他那个范例里面有哦，转 PDF，但是转 Word 没有，对不对哈？所以也许未来可能再用其他形式分享吧。也许之后后面的班级如果范例再把它调一下吧，哈，然后可能就再把这边加，因为程式不多啦，可是要讲的话，还是需要花一点时间。好，OK，在这部分的话呢，哈，各位再把那个上个礼拜的啊，其实这个是一个范本，里面的话大概就是把那个浏览器打开，然后进到水泥个股，哦，啊，等一下，这个 wait 的话就是让程式等一下，主要原因是因为哈，那个浏览器需要载入。载入的时候呢，你担心说你要抓它来说，它还没有准备好，你会抓不到资料，产生错误的话，好啊。其他的话就是利用那个其他的方法，先抓 table，好，第几个 table 从零开始，然后再去抓怎么抓 tr 的话指的就是它里面的列，再抓里面的 td 就是它的储存格，所以 table td，然后啊不 tr 再 td。那如果没有 TD 的话，就抓 TH 啦。不过这个抓 TH 这个，到目前来说比较少用，因为现在的网页哈，基本上比较少用 TH 了。啊，刚好因为那个雅虎的股市哈，它用到了。那为什么我后面知道了？我讲过了，你可以按右键检查嘛，所以慢慢你要习惯了哈。那背后那个检查的那些东西，其实就是 HTML5 加 CSS3，好，再加一个程式就 JavaScript 了哈，所以如果说你要真的彻底的能够成为一个像网络爬虫的高手的话，恐怕哦你那一个部分的知识可能自己要再去把它再加进来哈，再自己再去更新了哈，因为这东西其实如果不会了，你光按右键检查，好，有没有？有些同学我因为很熟的人一看就知道关键的地方在哪里，但是如果你对那不熟的哦，你光看到那个程式，头就痛了，因为那里面很多很多东西，好啊，当然你也不用说一定要彻底的完完全全，好像什么东西要包山包海，不用啊，你只要抓关键的东西就可以了哈。好，那是上个礼拜的部分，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再延续哈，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有关工作表相关的。那今天的话，大概就是说哈，我们也是开启那个问题07好了。那问题07里面的话哈，其实这个范例里面哈，总共会有13个班级。那假如说甲班一直到，可能到什么升班，那如果说当然要排序的话啦，比如说我要 move 它的话，之前前面我们有范例是讲到 move 哈，那 move 如果说我今天呢要按照一个顺序，这个顺序的话，所以第一道题啊，请各位就是开启那个工作表清单名称，好，那这边的话就会有一个顺序，就是甲班一直到那个亥班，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哈，把这个表格就是它的顺序，如果说我今天呢，我把它直接贴到哪里？贴到这个哈，这边 I2 的储存格好了。那这边上面的话，你就再加一个清单。如果说我今天呢，希望哦，第一件事情我要按照排序。那排序的话呢，就是说我希望呢，就帮我按照甲班哦，以前可能就这样，你可能要甲班先搬过来。然后呢，乙班再搬过来，好，然后再丙班、丁班。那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呢有个清单了，我希望呢这些名称必须按照这样的顺序帮我一个一个的移动的话，哎，这地方的话，程式该如何撰写？OK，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道理，只是说哈，你要这边的话，关键就第一个，你要跑一个回圈，哎，for i 等于第二列。到它的最下面一列，OK 哈，那应该就是14列了哈。然后呢，接下来是怎么样？就是先抓 sales 的这个哈，第 i 列的 i 栏里面的东西了哈，就是 i2 储存格的甲班。然后你要把它这个东西哦，所以哈，你就是把这个名称，然后呢跟什么呢？跟工作表物件结合，然后就是 sheets，哎，哪一个甲班？点 move 到哪里呢？直接帮我搬到第一个位置，乙班搬到第二个，丙班搬第三个。好啊，这种写法，那但是这种写法还蛮多种的。好，你可以，所以这样甲班
move before 应该要 before 第一个哦，所以要第一个的前面。好，然后乙班的话呢，要 before 第二个的前面。好，然后丙班要 before 第三个的前面。好，所以如果你要把这个规则写出来的话，程式并不多，大概应该就是三行吧。一个 for 回圈里面 move， 然后配合一个 i， 好，帮我移动。哎，其实程式都写完，只是说你要怎么样刚刚好哦。OK， 假设我今天的需求是有个清单，我希望按照这个清单帮我排序。好，哎，这个地方该怎么做啊？请各位先试一下，先把那个问题07哈先打开来。然后呢，就在云端上面，我有放一个那个工作表清单的名称，好，你就按照这个排序，好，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好。